拿一支起子在椅脚与轮子中间的这个缝隙往上顶，往上顶之后，如果轮子是拔不起来，拿橡胶铁锤敲。 然后让它晃动一下，那个就拔起来。首先拿出家中的油了，在这个气压棒与椅脚的这个圆圈的交接处喷入一些油，就放置大概10分钟吧。 过了10分钟之后再来做敲打。啊，敲打的时候不要敲到这个中心点，敲旁边这个边缘这个地方敲。先要将底环与气压棒做分开，一样拿出家中的油或是 WD-40都可以。一样静置10分钟。 然后再来做敲打。敲打的时候，敲打气压棒与底盘的交接处旁边这个地方。将3节杯与气压棒装在一起。